大家好，我是大象。1887年，柯南道尔在毕顿圣诞年刊上发表了一篇小说《血色的研究》，由此诞生了世界文学史上最著名的侦探形象夏洛克·福尔摩斯。根据吉尼斯世界纪录统计，福尔摩斯是被搬上荧幕次数最多的文学形象之一。百年以来，有超过75名不同演员在200多部不同影视作品中扮演过他，其中杰里米·布莱特版本是最经典、最权威的之一。1984年，英国 ITV 电视台开始播出电视剧《福尔摩斯探案集》，杰里米·布莱特凭借犀利的眼神、优雅的肢体语言，演活了大侦探福尔摩斯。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部剧的第一季第一集《波西米亚丑闻》。英国伦敦贝克街221号 B 室是福尔摩斯和华生同居的地方，后者是他最重要的医生、朋友和搭档，热诚、聪明又慷慨大方，而福尔摩斯本人则是一位自恋大师。My mind rebels at stagnation. Give me the most abstruse cryptogram, the most intricate analysis, and I'm in my proper atmosphere. I crave mental exaltation. 福尔摩斯今晚心情很好，因为他刚刚接到一单侦探任务，又可以发挥才智了。委托人早些时候寄来一张便条，说今晚会亲自来拜访，但信上既没标日期，也没有签名和地址，搞得神神秘秘的。根据字迹，华生判断对方是一个男人，信纸的质量上乘，档次颇高，说明对方非富即贵。透过烛光还可以看到上面的花押印 EGPGT。 根据这一点，福尔摩斯查询大陆地名词典，推断这是一个名词的缩写，原文翻译过来应该是波西米亚造纸厂。Only a German is so uncourteous to his verbs. So we are to expect a German from Bohemia. 刚猜到这一步，委托人就正式登门了。不出所料，他不愿意透露身份，而且对案子的保密性要求很高。据他所说，这起调查能影响到欧洲的历史进程，具体就是影响到波西米亚的国王。波西米亚位于中欧地区，虽然面积不大，但王室毕竟是王室，地位还是尊贵的。福尔摩斯综合种种迹象，一眼就看出来他就是国王本人。既然被拆穿了，国王也就不再遮遮掩掩。10年前，他出国访问期间认识了大名鼎鼎的女冒险家和歌手艾莉·艾德勒，两人很快发展出一段罗曼史，并曾经合影留念。国王很喜欢她，认为她美丽、机智又勇敢，但并不打算和她结婚，他要迎娶斯堪的纳维亚的公主，因为这才符合所谓的门当户对。于是艾莉·艾德勒扬言要报复负心汉，把他们俩的合影寄出去。而斯堪的纳维亚的王室特别传统，容不得新郎有一点瑕疵，一旦他们收到照片，婚事肯定告吹。所以国王求助福尔摩斯，一定要把照片拿回来，而且只有3天时间。看来这位艾莲艾德勒还真不是省油的灯，所以才需要侦探出马。国王出手倒也阔绰，直接拿出1000英镑，并提供了艾琳在伦敦的住址。委托成立，行动开始。第二天，在艾琳居住的蔓草屋附近出现了一个陌生男子，他正在找兼职，看起来是个暴脾气的酗酒汉子。Well, you give me an end if you like. Give me the price of the boot. 他娴熟的洗完马，很快和当地的马夫们打成一片。当天晚上回了家，才重新露出真容。原来这个糙汉子就是高富帅的福尔摩斯本人。易容术是他赖以成名的绝技之一，能达到以假乱真的效果。这次走访让他探查到不少信息，比如艾琳平常深居简出，只有一位男客人每天都去他家里，此人叫格弗雷诺顿，是一位律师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他跟艾琳是雇佣关系，照片就很可能在他手中保管，而如果他是艾琳现在的情人，那艾琳肯定没让他看过照片。这天中午，福尔摩斯在外面监视，发现诺顿从艾琳家出来后急匆匆地赶往教堂，艾琳随后也迅速跟上。大侦探明白一定有重要的事发生，他立即找到一辆出租马车，花高价追踪了过去。原来艾琳和诺顿果然是情侣关系，而且一时兴起非要立刻结婚不可，看来他对国王早就死心了，唯一剩下的只有仇恨。他们来得匆忙，现场没有熟人可以证婚，按基督教的规定，这种情况下牧师也不能为他们主婚。无巧不成书，诺顿发现了福尔摩斯，还以为是个马夫，干脆就请他来当证婚人。就这么阴差阳错下，大侦探为调查对象完成了终身大事。艾琳结婚意味着她很快就会搬家，也许会跟着丈夫离开伦敦，那就肯定没办法拿到照片了，怎么办？福尔摩斯胸有成竹，他会让艾琳自己把照片拿出来。 Doctor, I shall require all your courage and alertness. I should be delighted. Well then, I am your man. Splendid.这天晚上，艾琳的马车刚到家门口，就遇到了一场小骚乱。几个混混正在为他开门，以便拿到一点小费。为了抢这个机会，混混之间还打了起来，现场一片混乱。
这时一位老绅士挺身而出，坚定地要保护艾琳女士的安全，结果被人当场打昏过去。艾琳被绅士的一举感动了，把她带回家里亲自照顾。相信大家已经猜到了，这个老头子又是福尔摩斯假扮的。同一个人刚为艾琳证婚，现在站到他面前他也认不出来，只能说易容术确实高明。而刚刚的骚乱显然也是福尔摩斯布的局，他假装醒来后就跟艾琳聊天，伪装成正义使者骗取他的信任。随后他向外面发出暗号，华生就开始行动，扔了一枚烟雾弹进来。 Fire! Fire! Madam, come out of here quickly. I'll take care of the old gentleman. 福尔摩斯充分运用了心理学技巧，当火灾发生，艾琳肯定会先挽救最重要的东西，一张假的火灾警报让他知道了照片放在哪里。回家路上他踌躇满志，得意洋洋，明天他就会带上国王拜访艾琳，当场把照片拿走，这已经是板上钉钉的成功了。只是到家门口时发生了一件怪事。 Good night, Mr. Sherlock Holmes. 在正得意的状态下，福尔摩斯并没有当回事，第二天恢复帅气真身，并按计划带国王和华生到了艾琳家，结果却大吃一惊，人家已经连夜搬走，让他们扑了个空。大侦探不死心，还是打开了秘书机关，里面的确有张照片，但并不是他们找的那张合影。此外还有艾琳留下的一封信是写给福尔摩斯的。原来昨晚在他开启橱柜机关后立刻就意识到了不对劲，因为几个月前就有人提起过他，如果国王要雇佣侦探一定会选择福尔摩斯。为了确定老绅士的身份，艾琳女扮男装一路跟踪他回家，趁着他向福尔摩斯道了晚安，第二天一大早就和诺顿逃离伦敦，给他们留下一座空房子。 I kept it only to safeguard myself. 艾琳根本没有打算妨碍国王，是他自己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。不过艾琳言出必行，这一点国王还是了解的，相信他不会再妨碍自己，所以虽然没拿到合影，也还是很感谢福尔摩斯的努力，愿意再提供一份奖励，不管他要什么珍宝都好说，但大侦探只要了艾琳的单人照片。以前福尔摩斯有些看不起女人，但艾琳改变了他的眼光，他被他的机智和大气挫败，却也因此长久的敬佩他，怀念他。好啦，今天先说到这里，下周我们会继续讲述福尔摩斯的探案传奇，感谢大家多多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